稍等一下，好。哦，好，大家好，我是任伟。那我这边的坑叫做开源办公软体工具箱的白话编译计划，它其实就是要大家动手动笔。然后，为什么要搞这个开源办公软体呢？其实就跟大家其实日常生活体验一样，不管你在学校还是在公司，我们其实很多东西都是交给科技公司来包那个他们的服务给我们。但虽然因为疫情下，我们早就有就是很数位化的办公室，可是我们也体验到不少次就是被养套杀的经验。不管是你是教育方案，然后被提高价格，然后被砍空间，还是最近那个科技浓汤，他突然被新北市教育局冲康一下，所以他就突然就台湾有好多 NPO， 他们使用比较便宜的服务就不能用了。对，那我们为了改善这种就是大家手上的工具都在别人手里面的这个情况，就是要降低数位落差，我们需要做一个这样的工具箱来协助这些组织或个人，或者说辅助一些使用者可以自学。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理由是，我们要促进公司部门在数位世界的那种自主权，因为毕竟数位转型后果，如果我们把这些权利都交给科技公司的话，我们其实就是仰赖他们的鼻息。而且科技公司其实经常不会把我们的隐私或者是权利放在第一线，像那个之前苹果把他们一部分的伺服器放在中国的那个云上贵州，就让我们知道说，其实我们有些资料如果不小心，也不是不小心啦，那公司为了获利或为了成本，把它移到一些我们不想要摆的地方，我们也无能为力。所以最好是自己有一套工具，可以在我们想要或者说需要的时候，可以自主的掌握它，不会被断掉这样。然后我们要产出的东西大概有就是这三个要素，第一个是它是一个线上的电子手册，那手册的功能应该重点是它会集结成册，就不像是市面上很多开源软体或服务的那种散件的教学或心得文章，那个要一个一个读不太可能，或者说要很强大的自主学习的能力，对，对于很多组织来说很困难。然后我们也要想办法在里面介绍使用情境。我在里面就随便列了一些什么 Nextcloud 可以取代 Google 云端硬碟之类的东西，我们正在募集这个列表。如果你有意见建议，也可以丢给我们。对，然后最后它会 CC 4.0 释出，就是你不管是一起合作的编者、译者，我们都会加入共同作者这样。然后我们缺的人有三种，第一个是有熟悉这种开源办公软体服务的人，就是可以过来推荐我们，就是你有什么可以安利我们一下也不错。然后有英翻这种能手的话很棒，因为这些服务大多数都是在英文的开发社群里面讨论跟制作，然后他们最新的东西都英文的。然后我们也会需要就是有 很擅长转译技术文件变成白话文的人，因为那些自学分享文章就是通常开头都是 一串英文或程式嘛，对于很多人来说非常困难，不太可能直接丢一个连接给他说你自己学。对，那如果你对这种议题有兴趣的话，我们还另外办一个活动，是就是找技术人才来架那个安全的网络架构给公民团体啊，这个因为不是主题，就稍微秀一下就好了。好，谢谢大家。好，感谢任伟。对，有幸。